佛安吉祥。今天是2024年6月6日，星期四，农历5月初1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晨安。清晨的第一缕佛光，带来了佛陀慈悲的问候。愿你如意安康，工作顺心如流水般自然，生活温馨如春风般甜蜜。愿好运如阳光般照耀你，幸福如微风般环绕你。愿你心中常怀感恩，放宽心态，抛开烦恼，知足常乐，身心清净，无忧无虑。愿你健康如宝，福慧双增。愿你天天快乐，心中充满法喜。让我们以佛陀的智慧为指引，心怀慈悲，广结善缘。愿你的每一天都充满光明与喜悦，福报圆满，心静如莲。愿你在这新的一天中，事事如意，吉祥如意，福气满满。南无阿弥陀佛。